爸，我这不叫辍学，我这叫 gap，gap，你懂吗？而且我根本就不是读理科的料，你还不如早点送我去学导演。有学不上，你非得招垫钱呢？行行行，我跟你说不通。什么不是学理科的料？我叫吴。你是不是又跟爸吵架了？我没有，我就想来你这儿清静两天。哎，你是不是又跟爸说要去日本留学的事儿了？你说我又追求梦想，也不是不务正业啊。梦想啊，你让我想想啊，是谁？小学的时候想学画画，初中的时候想学篮球，高中的时候又想学吉他。你自己想想，这几件事儿哪一件事儿你坚持超过1个月了？但是这次不一样，这钱算我借你的，以后我一定还。哎，这可不是给你的，吴大导演，我们这儿的饮品呢可是要收费的。啊，行，回来啦？是啊。哇，今天天气特别好，顺风顺水的，传泽次数直线下降啊。哦，不语，我弟过来玩2天。空气哇。你好。啊，这是林诺，他是一个非常厉害的桨板教练，平时呢就在海的那边训练。对桨板感兴趣吗？有空我们可以一起玩。哦，不了，谢谢。我最近比较忙，在准备出国留学的事。还行了吧？家里人同意了吗？就要去留学。哎，你给我，比昨天那个好看。都是他捡的。哎，你别乱动。你不就是想当导演吗？要不然这样吧，这2天你给我的民宿拍一个片儿，如果拍得好的话，我就考虑借钱给你。不过，你要真的想清楚，你以后真的是想走导演这条路吗？当然，剧本我有现成的，今晚就改好，明天就开拍。我们还要瞒着他吗？他早晚会发现吧。如果我爸发现了，你说我们该怎么办？卡！哎呦，你们现在是情侣，大街上哪对情侣像你们这样的？不自然啊！而且你们这机器哪儿弄的？太难用了。就这样，照相馆借的呀，就这一台啊，你爱用不用？算了，没时间了。这样，这场戏我们明天再补。现在跟我出去，赶外景。我们这个片子讲的是都市富家千金夏在海边爱上了男孩海，并毅然决定留在海边的渔村跟他共同经营民宿。但女主的父亲极力反对2人的爱情，甚至在男主求婚的时候出现，要把女儿带走。这部戏我主要想表达男女主对于爱情和对自由的向往和追求。所以我们现在这场就是拍男女主初次在海边相遇的场景。
你们也自然一点，就像第一次见面那样。第一次，哎，波宇，啊？不，舞蹈，我下场戏真的要脱衣服吗？你怕啥？你还怕被人看呢？你刚刚打鱼回来，穿着衣服没意思，会缺少一点儿张力。对，艺术需要张力。咔！你这个职业假笑得收一收，他现在是你的心上人，不是客人。我们再来一条，自然一点。啊，来，准备，3、2、1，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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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不咱们歇会儿吧，先不拍了。Don't get up. Lost me. I forget. 我原以为好的故事需要精心设计台词和情节，可现在看来，没有什么设计能比真情流露更动人。生活自己才是最好的导演。你这个也是剧本里的？拍摄幕后纪录片儿，我以后要是成了，这就是我的首作。来，作为路的尽头是 Sia 的女主，你对剧本和角色有怎样的见解？见解？我觉得你这故事太幼稚了。这个夏就是个恋爱脑，根本就不知道柴米油盐有多难对付。爱情就应该是义无反顾、不计后果的。我觉得现在的海太懦弱了，应该再勇敢一点。他放弃工作，瞒着家人跟别人私奔了，这就叫勇敢啊？你这就是理想主义。我觉得这部片子展示的就是理想主义的爱情，还有对自由的追求。生活又不是拍电影儿，你没钱哪来的自由啊？贫贱夫妻百事哀的道理你不懂啊？哎，就像你啊，你没钱怎么出国留学啊？你没钱你怎么追求梦想啊？啊，还有啊，你机票钱都没有，你游着去日本啊？哦，等一下。我这个片子啊，主要是想探讨个体在传统和现代之间、理想与现实之间的挣扎。男女主的爱情作为线索啊，我想指向去探讨一个，就是更理想，也更自由，这么喜欢北野武啊？哎，故事的结局想好了吗？结局，你觉得该怎么写？结局像留白，或者说转折，像欧亨利式结尾那样，但我觉得那样有点太烂大街了，所以我觉得应该像童话一样圆满。生活不是剧本，但剧本来源于生活。看我干嘛？北野武说了。是吗？
对啊，我怎么没看过？早，早。你今天还训练吗？啊，下午去。暴雨说他想好结局了。哎，拍着玩玩的，你别太入戏了。没有结果的事情，何必太认真呢？你今天不是要拍东西吗？还在这磨磨蹭蹭的。那我现在去。哎呀，大姐，你觉得林诺这人怎么样？挺好的呀。挺好的。我可听说他过段时间要去什么省队试训，好像那之后就再也不回来。是吗？嗯，那也挺好的呀。广阔天地，大有作为。我就觉得吧，这有些人明明互相有意思，非得端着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呀？你姐我的理想呢，就是在海边开个民宿，而有的人注定随波逐流，漂洋过海。未来的事儿谁说的准啊？是不是？哎，对了，你明天拍摄要找的演员给你找到了。找到了，谁啊？哎，谁呀谁？你好奇心怎么这么强啊？告诉我睡不着。哎呀，你赶紧睡去吧，你别在这烦我了，我求你啦！你信不信我打死你？行吧，那明儿见。可以，靠谱啊，姐。
就是在爸，又有什么东西让我修啊？没有什么东西要修的。不语不是想拍电影吗？想请你当演员。成天正事儿不干，净争这些幺蛾子，能当饭吃啊？好了，爸。你待会儿只需要从门口进来，说我不同意，然后就把姐拉走。记住啊，不是真的把她拉走。好，录的镜头是 C 呀，3、2、1 ，Action。嫁给我好吗？爸，到你了。我不同意。叔叔，我少。叔叔，我会对雨婷好的。我真的喜欢雨婷。放开呀，放开呀，放到姐了。咔。录的镜头是 C 呀，3、2、1 ，Action。嫁给我好吗？说什么？我不同意。我愿意。错了。我不同意。叔叔，我是真的喜欢雨婷。放开呀！放开手，到姐了。爸，你挡镜头了。咔，不是，爸，就2句词儿，1个动作你都记不清啊？能不能认真点啊？还没好好配合你啊！啊，哎，你能不能好好说话？我哪儿没好好说话？哎，你冲我嚷嚷什么？啊，你读书不行，我冲你嚷嚷，你自己没记住动作的，不拍了。我就知道跟你说不通。不拍不拍。你知道吗？5年前我辞职准备开民宿的时候，爸是怎么说的吗？你就是不切实际，就这么个破地方，迟早把你的积蓄全都赔光。爸就是这样，总觉得我们选择的不对。可是民宿开起来之后，他一直打着路过的名义过来看看有什么可以帮忙修的。不过有句话，爸说的没错，这个地方现在没人了，所以思亚民宿我准备转让了。不过到现在还没有人愿意接手。转让？姐，这个民宿可是你的。我要是不转让，我哪有钱借给你出国留学呀？所以让你拍这么个片儿，也是为了给我留个念想。所以你也别怨爸，他只是看问题的角度跟我们不一样罢了。那爸妈知道你要转让吗？还没跟他们说。那林诺呢？他没有必要知道，他应该去更远的地方，而不是像我一样被困在这么一个小地方。可是他喜欢你。喜欢就一定要在一起吗？更何况我们根本不是一路人。难道你不喜欢他吗？你难道就对他没有一点好感？姐。
妈最近怎么样？老毛病，不碰水就好。你还想去日本？对。我来了。你们年轻人呐，有想法不是坏事儿。要是以前，你都不敢走夜路回家，现在倒好了，想一个人出国，这倒不怕啦。我不能因为怕我就不去吧？就算我以后会像我姐那样，你姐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就是说，就算我未来会后悔，那既然我现在选择要走下去，我起码未来走得开心点儿。我和我姐都想走自己选的路。你姐是不是对那小子有意思？但是她一直在逃避。谢谢。我今天也捡到了一个好看的贝壳，送给你。黎诺，嗯，不用了。这小子啊喜欢你，喜欢又不能当饭吃，总不能让他跟我一起守着这房子吧？那你就把这民宿卖了，跟他一起去城里啊。要是啊，有个人能照顾你，碰巧呢你又喜欢这个人，我和你妈呀肯定支持你。两个人在一起，总比你一个人在这里坚持好很多吧？雨婷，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在这片沙滩上，这种贝壳是多少钱啊？那你这次出去试训，以后还回来吗？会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说烟花易冷，却还是要义无反顾地绽放一下。或许重要的不是结局如何，而是只要有一瞬间照亮了谁的脸，留在谁的心里，就足够。虚构的故事总会落幕，但真实的感动会成为永恒。姐，看什么呢？乐成这样。黎诺不是在大学当脚板教练吗？他们学校给他拍了个宣传片，我觉得拍的比你好。拍的比我好？我不信。不信你自己看。能有多好？使用单面桨来获得更好的视野和控制，这种站在板上划桨的方式，后来逐渐演变成了你看人家就不今天像你所熟知的桨板。想起一出是一出，是吧？当代梵高、篮球天才，还是舞蹈导演？行了。眼高手低的小少爷，好好学着点吧啊！
我现在可不这样了。把这个药拿去用。哦，那个一会儿拍摄，你就按照剧本来演，不用紧张。我有什么好紧张的？好，那我先下去了，你待会儿下来。我现在有点理解夏了，他义无反顾地选择留在这里，可能不是因为海有多好，而是他终于找到了一个可以让他理直气壮做自己的地方。刚开始，我觉得夏就是个恋爱脑，但现在我觉得他的不管不顾里，可能是藏着我自己没有的勇气，一往无前的勇气。但光有勇气好像也不行，爱情不能不计后果。就像桨板，首先得学会平衡，然后才能迎接风浪。我害怕风浪，害怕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害怕改变。我看上去挺洒脱的，但我知道，这其实是怯懦。如果还再勇敢一点，而不是逼夏为他放弃什么，而是向他证明，他们的未来是1+1大于2，故事的结局会不会不一样？我跟夏是截然相反的性格。如果面对一个比自己好太多的人，那种想靠近又不敢，想承诺又做不到的心情，也许这才是主角真正要迎接的风浪。也许夏一直在等的不是一句“跟我走”，而是一句“我们一起试试看”。录的镜头是 C 亚，5场2进1次，3、2、1 ，Action！ 雨婷，虽然我给不了你剧本里写的那种富贵生活，但我愿意给你我所有的真诚和未来。这片海见证了我的汗水，现在我也要让它见证我的幸福。你愿意让我留在你身边吗？哎，爸，昨天拍的，你看，很好看。去，我才不看这些玩意儿呢。你也特别。